等的就是它呀。深入船工根据地，能不能搞到大半截啊？今天给大家试一下。随手往前看，这边就是船工的小船，这边是一条小支流，它的左手边连接的是这边的一个主河道。这条小河道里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水草丰富啊，水面上也有，远处有芦苇有蒲草。咱今天的钓点选择呢，就是靠着这有蒲草的地方，比如说这个位置，这个绿草的前边这个缝隙可以打窝，正前方这个蒲草的两侧也可以打窝，看一看这个地方能不能搞到大半截，打窝。漂亮，开杆暴击，赢大单。嚯、这有没有一种上头的感觉？好有力道，这个头得劲，好几两。就是这么快，稳准狠。哇哦！漂亮，这个有力道。哦呦，现在起风了，口又好一点了。漂亮。哎，没抓着。哎，这个大，因为感觉拽不动。这个真的2两多了。哎，有意思。小的多，大的有。噼里啪啦。等的就是它呀，终于被我等到了。嚯嚯，小板儿！哇，行。这个还算不错，个头要大一点。
今天的一个节奏就是一直慢蹦，一直守，看一下我们守了多少鱼，都在鱼护里。哟嘿，10斤、20斤，你们说了算。照出来看一下，数量这么一看还是不少，但是个头不大。这种是大的，今天大的稍微挑几条吧，小的我们放掉。这是咱挑出来的，实在是不好挑，个头都比较小，这些咱就放掉了。那我们今天视频到这边，喜欢点个关注，下期再见。